绿水仍佳绕，世界青苔都是为的你而存在。香气四溢是热辣的味道，想问郎君你要不要一起来唱。听雨打芭蕉泉水叮当，说山长山短细别有离殇，手一放心有灵犀一闪又何妨，我心中有暖阳。看万家灯火渔舟轻将军，例行巡视时发现此二人鬼祟出没于沈阳寨附近，自称朝廷命官，但并未穿官服，尤其这位女子举止行为乖张，故将二人带回，请将军定夺。看这将军的衣服是安抚使，即是当地驻军。这个时辰你们二位到石阳寨干什么呀？哎呀，他是我夫君，上庸县县令。上庸县令？娘子，是县城甚言。这有什么区别啊？差挺多的。那这个人私绑良民，威胁县令县城，回头我们一定要禀告朝廷，请官家来评评理。别说话。五郎啊，看来这个小娘子没有撒谎，你解释解释。禀将军，这个女子看似乖张惊奇，实则武功高强，我担心是那帮人麾下。那帮人？哦，那我问你，既然是县官，为什么深更半夜你们二位在石阳寨一带出没？将军，在下确实是上庸县县城许清家，此番前来石阳寨实为公干，路上偶遇劫匪被他们追杀，这遇到了你的下属纯属意外。许清家新科榜眼，如假包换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将军您应该是安抚使吧？您的军队在此驻扎，想必对县里的情况也略知一二。这峡州府每年都会派地方官员巡视春耕，在下此番前来，就是来视察春耕的进展的。所以这一切啊，都是误会啊，都是误会，误会。来人，来把两人拿下。将军，干什么？你说。为何冒充贪官？冒充贪官？将军，我不是贪官啊。为何假扮乡村野夫？乡村野夫？你没错，一个贪得无厌，一个粗鄙屠夫。你们扮演谁不好，非要扮演这恶人，居心何在？我早就听说乡里面盛传许清家贪得无厌，上任之初压榨民脂民膏，百姓们是苦不堪言，给你送外号许八皮。他的夫人粗鄙不堪，是个屠户。忘了告诉二位，这是我爹，嫉恶如仇，最恨贪官。你爹就是官家也不能这样啊。我早就想会会这对狗男女，没想到本人见不到，却见到了追慕者。啊！哎呀，够了！大胆！我有办法证明，我们才不是什么追慕者，我们就是狗男女本尊。
娘子。好像哪里不对。板油一斤四两，五花肉两斤一两，猪排骨一斤六两。哦，若是有半分不准呢？那便把他给宰了。好，女孩子家家的，净开玩笑。大哥，你要不要先问一下我的意见？我确实可以，但没有这个必要。阿娇，你一直在演我，对不对？其实你很聪明，对不对？你对这一切非常有把握，对不对？撑吧。猪板油一斤四两。五花肉二斤一两。猪排骨一斤六两，分毫不差。我现在完全相信了，你们俩就是那对狗男女。这个朱庭仙如此胆大包天，这背后不保有人呐。徐县城，你下一步有何打算呢？如果贸然行动，可能会伤及这些无辜的矿工，还会打草惊蛇，所以不宜过早行动。我估摸着，既然会有假账本，就一定会有真账本的存在。这真账本不仅有他们的收支开采记录，还有这些利润的流向，所以只要我们能拿到真账本，拿到铁证，就可以将他们一网打尽。可你自从上任到现在都没个人帮你，好不容易派了个衙役，还是个吃里扒外的内奸。阿娇，别这么说，有时候其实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难道你忘了上次去衙门还是我跟着你去的？这找了半天也没找到真账本，还有那个高正，神神秘秘的，不知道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若只是凭你跟我，什么时候才能找到真账本啊？我猜测，如果我们不放过任何线索，仔细搜索的话，两个月，不出三个月，一定会有收获。那池文俊进去才几天，便被抬着出来了。若按照你这速度，那石阳寨那批劳工能等得了？徐县城，你手下缺人呐？我倒是有个想法，不知你感不感兴趣啊？将军，但说无妨。我想若派个人跟你们一道回去，协助你们调查银矿一事，一，可助你们加速破案；二，可以及时掌握证据。到时候，我将此事向宁王禀报的时候，一并将证据呈上给宁王。我相信有宁王相助，必能将朱庭仙这个贪官捉拿归案。你意下如何？那可千万别派你儿子过来。徐夫人放心啊。多谢崔将军，只是就这样贸然带一个人回去，是否会有些打眼？确实。不如这样，我将地址交由崔将军，待我们回去之后，您派人前来，衣着打扮成寻常人模样，就当是我的远房亲戚前来投靠我，这样便可以打消他人顾虑。此事可行，可行啊。老爷，夫人。
哎，你们可回来了！来，嗯，娘子，小心。你还站着干嘛？回衙门复命去啊！我害怕。 好，我问你，路是不是你绕的？是啊。巴豆是不是你下的？是啊。那些来杀我们的黑衣人，是不是你喊的？是啊。既然如此，你不应该待在这儿，才觉得害怕吗？阿娇，永寿他也是有难言之隐的，更何况在危急关头，他也是拼了命过来救我，自己险些也丧了命。我也差点丧命。 夫人，您听我说，我跟许大人说过，当初拼了命想当上衙役，是因为我的恩公，我想像他一样匡扶正义，为民请命。我是听了朱庭先的话，可我要是不听他的，我就会被县衙除名。我不能让这种事发生啊！我一直都觉得许大人跟他们不一样，所以我。 这一路心里都满怀愧疚，我总觉得好像做错了什么事儿一样。直到进了军营，我才知道许大人在做一件什么样的事儿，我又在为一帮什么样的人做事儿。永寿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。说到底，我们不该用错误的方法来守护自己的理想。 就是这个意思，许大人，我想，你想跟着他，嗯，那你呢？我都听娘子的。 行，那我宣布，永寿正式成为我们家的马副监家丁。罢官，我们要罢官，你听懂了吗？夫人，我的身份用不上这词儿。那你自己说。我要起身请辞。 你刚才的漱口水吐哪儿了？啊！我又吐错地方了。啊！上个月我种的小白菜就被你挨个毒死了，这个月你还想毒我的小茄子？我这不是想雨露均沾吗？啊啊！疼疼！阿娇，你能不能先把这手放下？ 我耳朵真的都快被你揪掉了。这事儿其实也不能全怪我，我也不是故意的。
每天听着你说梦话，还有那么硬的地铺，我是睡不好也睡不醒。你看看我这黑眼圈是不是又重了？你这一个月才多少月银啊？还要贴补建学堂的用度，我们都多久没吃过肉了？我前几日去肉铺，那新来的伙计都惊呆了，说没想到县城家居然不是吃素的，我都恨不得找个地方钻进去。现在我就指着这些作物能挣点钱，全都被你给毁了。阿娇，你先消消气儿，待会儿啊，我拿铲子把这土啊松动松动，整理整理，小茄子肯定是没事的。那对不起啊，小茄子，对不起。你就是个骗子，你当初骗我跟你成亲，跟你合伙，说你一个月有多少月钱，没过多久我就能有自己的铺子。可现在呢，我自己好不容易挣点钱，你还要来捣乱，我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有自己的买卖啊？这不是也才刚开始吗？我要跟你和离，现在就离。亲的亲的，娘子，你把这衣服扯坏了，针线钱不是还得花吗？你怎么来了？我爹让我来的。腊梅，你若是没什么事儿，就先下去吧。我们要和表哥唠唠家常。是夫人。哎，把门也带上。哎。我说你爹到底讲不讲信用啊？我说没说过不要派你来？阿乔，我让四郎和老头说，是三郎带你们去军营的，老头果然就派我过来了。啊，我们是三胞胎。不过，我倒是没想到啊，我这对假表弟、假弟妹，里里外外没有一处是真的。刚才的话你听到多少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你胆敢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我就把你大卸八块。杀过什么？人体的构造可和猪不一样，你要是把你的胡家秘籍一刀切交给我，我兴许可以替你保密一下。你想得美。阿娇，你先帮五郎表哥安置一下住处，我去县衙办事，咱们回来再去。那是当然，表弟放心，我一切听弟妹安排。阿娇，五郎表哥远道而来，礼数一定要周到，保重。县衙里的所有配房你也都查过了，连后院的两间牙灶房都搜过了，没有一处暗格。哎，看来这半个月是又荒废了，怎么会一点线索都没有呢？哎，对了，你上一次去找玉娘，她除了要和朱庭仙撇清关系之外，她还做了什么，说了什么吗？高大人既然要搜，为何不干脆在玉娘的身上也搜一搜呢？这样说来，她当时确实有一些奇怪。有何奇怪？我临走之时，她突然脱掉了自己的外衣，说我若是信不过她，便往她身上搜一搜。她这明显是话里有话呀，你为何不早告诉我？这有何深意啊？她这意思是，这账本根本就不在玉春楼，而是有可能会藏在某人身上。他确实说过，如此重要的东西不会藏在玉春楼这样供人消遣的地方。你为什么你做了傻事，你的脸上浮现不出一丝的羞愧感？如此重要的物证，就因为你的缄默其口你不说，害我们白忙活了半个月。
如此说来，这账本一定在朱庭先身上，也不一定。这账本如此重要，他并不一定会轻易的带在身上的。那就从宋押司他们身上开始查。哎，不着急，这件事情还得从长计议，我们必须要一击即中，万不可打草惊蛇。高大人，咱们如今也应该算是盟友了吧？同路而已。好，那既然是同路。 那也请高县尉透露一下，您这张面具下到底是何身份，也让我这个同路人安安心。你还没资格知道，就你有资格。二楼是卧房，一楼是正厅，你若是胆敢随意上去，我这刀子可不长眼。 长了也没用，握他的人下，想看到我，下辈子。那这片就是种植区。你若是想每个月吃到肉，我劝你还是离他远一点。你要是敢回我一颗小茄子，一颗茄子按一贯钱赔给我。嗯，没毛病。这儿便是客房了，你就住在这儿。 屋里的家务自己打扫，但是家具摆设不可以给我弄坏。若是弄坏了，单件按10贯钱赔给我。嗯。这间便是书房了。我劝你千万不要轻易进去。若是里面的书被翻乱了，那姓许的跟你寻死觅活起来，你自己搞定他。 你见过那姓许的，现在要查的事情并不安全，他要是真死了，你怎么办？我不会让他死的，因为他还欠我270贯钱。有意思。 等等，把肉放下，让我来。哎，来，阿舅，上次看你刀法不错，随我去参军吧，一起上阵杀敌，保你成为一代巾帼女侠。哼，我才不去呢。那这样吧。 我们俩比试一下。你若是闲的没事儿，上别地儿玩去。你是不敢吧？谁说我不敢？你就是不敢。我。一位。 你可知道，你犯了欺君之罪。他日若东窗事发，你可准备好了应对之法？我崔家在官家面前说得上话，你若求我，我便帮你托个底。许卿家一介书生，手不能提，肩不能扛，算什么男子汉？你看我，孔武有力，结实可靠。 看着屁坏，其实不赖，不值得考虑一下吗？女人喜欢坏坏的男人，但并不喜欢长坏了的男人。竟然被你躲过了。若是再晚一分毫，你便和我镖局的兄弟一个发誓。这一刀有名字吗？哼，迎风一刀斩。 我若没能躲开呢？那你便额前放光。弟妹，你可以教我吗？想学？那先保住你的头发吧。你们在干什么？<咳>
晕啊，都是大老爷们儿，有话就说。你们俩刚刚在干什么？练武啊。我不信，练武还能练成那个样子？哪样？有那样练武的吗？啊，有这样那样练武的吗？你给我说清楚。你会武吗？不会。哦，那就好办了。练武就是那样，你相信我。你敢不敢看着我的眼睛说话？我敢，但是我不想。你信不信？我不成匹夫之勇。我告诉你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我的贴身护卫。我走到哪儿，你便要跟到哪儿，全天候12个时辰保护我的安危。行啊，夜里怎么睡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本来就是个冒牌的弟妹嘛，表弟，你怎么还急眼了？谁说他是冒牌的了？我和阿娇从小那是亲。算了，说了你也不懂，懒得跟你掰扯。你现在就跟我走一趟。去哪儿？玉春楼。玉春楼？听着怎么是那种地方？蓝莓，蓝莓，夫人，坐。那，夫人，你今日怎么这么开心呀？你说，方才许卿家把我支出去买橘子，是不是吃醋？吃醋？他人呢？搬和崔老爷一起出去了。去哪儿啦？你这是做什么？这是崔老爷特意交代我的，说若是夫人您回来，就给您倒一杯茶，然后再往里面放一半花。茶，花，喝花茶，玉春楼。玉春楼，那不是个尼姑庙吗？什么？我听人说啊，玉春楼里面都是女菩萨，又漂亮又温柔呢。你还听说了什么？只有男子才可以进去上香，女菩萨们会帮他们排忧解惑，可灵验了。还有呢？哦，进去一定要给香火钱的，听说可贵了。许清家。这小茶盏做得很精致啊。好茶。好茶。许大人今日前来，想必不只是来品茶的吧？既然玉娘心如明镜，那我们不妨打开天窗说亮话。许大人，请说。账本在哪儿？那我们还是关上天窗，绕着说吧。上一次你和我沏茶谈事的情形，玉娘是否觉得很熟悉？许大人什么意思啊？当年池文俊奸污良家妇女一案，想必也是出自于玉娘之手。但这次的局你没有成功，你知道为何吗？愿闻其详。第一，你看错了高县尉的战队。第二，你低估了我家娘子的度量。但卿家始终以为你并非大奸大恶之人，也并非主动和朱庭仙他们站队，你帮他们充其量只是为了钱财。不然，你也不会屡次向高县尉暗示，这账本就在朱庭仙身上。
难道真的不在朱庭仙身上？我听闻，这玉春楼有五成股份，是站在朱庭仙手里的。但这几个月，你屡次暗中助他成事，想必这些股份已被你全数占了去。再加上玉春楼经营有方，想必玉娘一定是锦衣玉食，不缺吃穿用度。若非财务上有巨大的支出，你的吃相也不会如此难啃。所以，卿家认为。 玉娘最近一定是出现了什么变故，对吧？哎呦，这又……哎呦，干嘛的？哎呦，许大人。 娘子，怎么还自己动起手来了？哎呀，做饭这活儿今后让腊梅做就行了。哎，让为夫帮你揉揉肩。阿娇。阿娇。 我是不是也有哪些地方做的不对，惹你生气了？我都改。你自己想想。你都知道了。知道什么了？ 读书人，你说什么？啊，你不是因为这个生的气啊？哎，阿娇，没关系，反正这件事情我也做错了，我提前跟你承认错误，这样我去集市上买一棵新的小菜苗，把它种下。 我知道有很多地方我做的不够好，不过让你满意。但是我希望你能跟我说呀，你这样子沉默，我很焦虑。我口渴了，你帮我倒杯上次的葡萄汁来吧。阿娇，我错了，我当真知道自己错了，这样。 只要你能原谅我，晚上我就去跪搓衣板，跪三个时辰，跪到你满意为止。你又错哪儿了？
这天好热啊。哎呀，哎，这什么茶？味道挺别致，还挺解渴。这是葡萄皮煮的水。明日再多煮些，我还想喝。好你个许清家，你不是因为这件事情啊？你竟然让我喝墨水汁儿！我杀了你！娘子，弟妹，轻点轻点，别给掐死了。小七还没过门呢，就得守活寡了。阿娇，阿娇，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阿娇，阿娇，你怎么了？阿娇，我到底哪儿做错了？你跟我说嘛。别笑了，被褥都放外边了，进不去了。来吧，和我挤挤吧。那我先去集市将这些卖掉，这些剩下的你记得浇水啊。好嘞，夫人，你放心吧。嗯。夫人，你这么快就……你们家许大人呢？您是哪位啊？玉春楼玉娘。女菩萨。玉娘，咱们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改日再续。许大人，这是在怕什么？我这不是怕辱了玉娘的清誉吗？只要许大人肯留下玉娘，玉娘在这世间便有了依靠，就什么也不怕了。哎，玉娘，千万别这样，我保证今后不会再去玉春楼去叨扰玉娘了，你就放过我吧。许大人，何出此言啊？五郎，腊梅，别过，我有一事相求，把他打发走。大早上你干嘛呢？哎呦喂，这不是弟妹吗？早上好。瞎叫什么呢？什么弟妹？你这张小嘴不是挺乱吗？怕他干啥？这要是被阿娇知道了，他回来之后看到我这副样子，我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，造孽呀！你要是实在不喜欢他，就用你的三寸不烂之舌把他赶走，我能怎么帮你？我你别图财名，表弟弟妹，你们慢慢聊，我还有正事儿，不耽误你们了啊！五郎。腊梅，老爷，饭马上就好了。许大人，那我多久了？许大人可是怕许夫人容不下我。
这都哪儿跟哪儿啊？我也没说要娶你过门啊。哦，是这样啊。嗯，是这样。我只是一介小小县城，一没钱，二没权。你若真出了什么事，我也是当真帮不上什么忙的。咱们不如换一种交流方式，你帮我拿到我要的证据，我帮你上诉。这状纸啊，我一定帮你写得漂漂亮亮，荡气回肠，听者落泪，闻者动心。我是榜眼，我擅长的是这个。我只求玉娘今后不要再来找亲家，给亲家徒增烦恼了。嗯，可爱吗？这，可爱。不知玉娘还有这等手艺？奇技淫巧罢了，不值一提。我倒想听听，许大人打算如何写我这状纸？改日，改日。许大人别怕，玉娘只是跟你开玩笑罢了。许大人如若真的能帮到玉娘，玉娘也定当帮许大人答疑解惑的。可把我吓坏了，我以为你真要我娶你。在下正为一事困扰，想求助玉娘。阿娇，叫弟妹。我都知道你们俩的事了，别在意这些客套礼数了。他不是让你跟着他吗？你跑出来找我做什么？哎，我昨天和你说的事情，你真的不考虑考虑？考虑什么？考虑考虑我。呸！呸！般配，非常的般配。你懂什么叫般配吗？像我们俩这样习武好动，臭味相投。臭味相投那只是朋友，互补长短那才叫般配。你真的喜欢那小子啊？我也不知道算不算喜欢，不过我挺佩服他的。三生情意长，愿你光芒